你在甲班里面没有这个清单的话，那你可能要自己先创一个哦，啊，从云端上也有这个清单，然后不然的话，你可能就要用阵列的方法。OK，那我是从清单里面，那先取甲班之后存档哦，所以程式其实非常简单。程式里面的话哦，就是怎么样？我先跳出一个 file dialog，就跳一个什么讯息对话方块，哎，去选什么呢？选一个路径。那把这个路径的话呢，放到这个 space 的变数里面，所以这两行其实就是跳那个什么，跳一个对话方块，跟程式讲说，哎，我的资料夹在桌面上，哦，啊，这边有个什么的 screen updating 哦，不要因为它一直闪动，所以把它关掉。那总共会有13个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从什么呢？for i 等于12到14哈，哦，实际上就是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就是这个2到这里，那么 hi 班14。所以这个回圈我是按照什么？按照列 for i 等于第二到第，意思说我要抓这个了哈。然后呢，帮我怎么样 copy 的话呢，当然我这边比如说我二，那我要先抓什么？抓甲班里面这个第一个名称有没有？所以是从什么 sales 这个甲班的工作表里面的 i 栏的 i 刚好抓到甲班，把甲班这个资料放在 x，所以呢 sheets 刮胡 x 点 copy，意思说把这个工作表存成一个工作簿了，OK，这边注意哦，关键的地方就是什么？点 copy 后面没有东西哦，没有东西，意思就是说我就直接变成一个工作簿哦，好，哦，这特别注意哦，这很关键，因为很多同学哦，常常会搞不清，老师你点 copy 啊，那 copy 不是应该复制到旁边去吗？哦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今天呢后面有 absolute before 的话，那是复制到它的前面或后面，但如果你后面没有东西呢，它就是复制一个新的工作簿哦，OK，差别在这里，最关键的地方就是在这里哦，后面有没有东西？好，那它就跳出来之后的话，我就做一个 save as，然后告诉它放哪里，最后记得把它 close 掉，close 就是把那个工作簿关掉哦，然后换下一个，所以啊，哦，其实这个上礼拜啊最关键，其实程式不多，最关键的地方就这个范围，那这个范围程式哦，其实跟前面写过的应该有类似的地方啊，你看一个回圈嘛，for i 等于二到14嘛，哦，14就是这个范围，然后先取得这个名称放到 X，然后把那个名称的话就甲班，sheets 哎就是指的是这一个 copy 存档关闭换下一个乙班 copy 存档关闭有没有啊？总共有13班，刚好就全部完成。所以啊，哦，比如说我这边的话，我把它先这边按中断好，跑一下给各位看，我把它复习一下。哎，第一个。这个东西的话叫做 file dialog，file dialog 意思说我要 pick 要选什么，选资料夹，意思我要放在哪里，我要放桌面上。我刚刚有放了一个叫做 VBA 的资料夹，啊，不过我刚刚是手动的，如果未来哦你连那个要自动的话，你可以用 MKDI 啊，有一个方法，它也可以自动了。不过我们先不要自动了，我们先手动增加，跟他讲说确定哦，OK，那你按下确定之后的话呢？那因为有一个选取的动作，所以会返回一个 select item 一给那个 space，就会把这个上面的路径哦丢到那个 space 里面，哦，然后再来做什么呢？哎，所以我们就有路径了嘛，哦，就是放，其实就上面这个 C 冒号斜线一直到 VBA，那这个字串呢会丢给 space，那 space 抓到之后的话呢就知道存哪里了，所以关键为什么？因为我要 save as 后面要存哪里嘛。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再来哈，有没有 space 有没有？就这个，所以刚刚那个东西哈，就是 file dialog 啊，上礼拜有讲过，所以如果你有些细节部分不是很清楚，回去再把它复习一下。那最关键的地方就是什么？select item 一，那它这个地方一哦，就是选的那一个路径里面的东西，帮我放到这里。所以基本上我放进来的东西应该就是刚刚那个路径的，然后再关掉 updating。并且 for i 等于一啊，二到四就是先抓甲班，所以把那个甲班里面的第一个名称清单里面第一个抓过来，那就是甲班。意思说把甲班呢扣一个，把这个扣一个，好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呢，它就跳出一个什么呢？哎，就是这个，把原来的那个甲班哦，其实它这个点 copy 的实际上就是什么，把我现在这个。call 一个到这个叫活页簿一的活页簿里面，哎，放一个甲班，也就是说这个活页簿这个工作簿里面呢，
其实就只有一个甲班 ，OK， 然后再来怎么样？啊，以前我们做法是在另存新档，好，然后再把它关闭。啊，现在的话呢，我们用程式的话就是这一行 save as， 放哪里呢？哎，放在那个 C 叠底下刚刚那一串 space， 啊，特别注意哦 ，space 哈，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它后面少没有一个这个根目录哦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常常同学容易写错，就少一个这个根目录。 那所以后面一定要串一个 and 这个哦，根目录，意思说我要放在这个 VBA 的资料夹底下。OK 啊，你没有放的话哦，那变成就什么？它可能就放桌面上，变 VBA， 然后什么甲班点 XL， 就少一个这个根目，就差很多哦。OK， 然后就把它帮我存进去，所以 save as， 好，这存档了。存档完之后的话哦，那那个活页部一还在这里，所以它会接下来做什么呢？我把它 close 掉，所以 close 它。 哎，不特别说，一定要是 active 啊，就是目前一定要在最上层，因为它跳夹哦。然后 close 它 ，OK， 好，有没有？刚刚那个活页部一那个就不见了啊，再换下一个变乙班，好，以此类推。所以我这边就直接把它跑完。那跑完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它基本上呢，我现在那个 VBA 里面的这个资料夹哦，基本上就会有刚刚我甲班已经放进来了。那其他的话呢，哎，把它全部执行好了。 乙班有没有？然后再丙班、丁班，哎，所以你会发现它会一个一个的、一个的帮你怎么样，把档案呢就帮你分割并且存档了。OK， 好。啊，其实这个可以用在什么地方上面？还有很多啦，像同学有提，哎，好像有提到就是说，如果你要做什么档案分类有没有？你甚至可以类似的方法，只是说你要把关键地方还是要 DIR。 把里面的档案名称一个一个抓出来，然后看有没有比对什么关键字，然后再用那个移动的 move file 的方法，把那个档案移到那个资料某个资料你要放的资料夹里面，哎，这样子也可以做档案分类。所以其实这边可以做到很多的这个自动化哦，所以你就不用说人工每天都还要在做一些土法炼钢的事情，效率应该是比较快。OK 哈，啊，最后当然还有个问题就是删除档案。OK， 因为我们最后呢。 每一次再做一次的话会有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哎，如果它里面已经有了，有这么多了，那我应该怎么样？先把它这个删掉。所以我上礼拜最后又用到一个什么 DIR 的这个函数，这个 DIR 函数呢，在 VBA 里面非常重要。它主要的用途啊，就是告诉它我哪一个资料夹的名称，有没有？这个资料夹名称在哪里呢？在桌面上的 VBA。 底下跟还要跟他讲什么？你的副档名。当然哦，你这个地方我要找的是所有什么星号，所有帮我找找看哦。第 二， 二，就是说帮我找找看，在这个目录底下有没有这个副档名的那个资料？有的话呢，告诉我。OK 啊，如果没有的话呢，就等于什么？等于没有，等于没有就这样。OK 啊，不等于没有的话呢，表示说它里面有，那我就怎么样？ 呼叫，哎，如果底下有，我就先把它全部删掉。所以上个礼拜最后也有讲到如何删除那个什么，哎，档案。那删除档案的话，这边如果里面有，那我就先把它删掉。那删档的方法哦，底下这边也有个吧。啊，其实里面呢最关键的地方也是就 DIR。哎，DIR意思说呢，帮我去找找看那个目录底下哪个目录，哎 ，VBA 里面有没有这些？有的话呢，你就先帮我抓第一个。 那抓第一个之后呢，配合 kill 的方法就是把那个档案的路径加上它的档名，帮我删掉。那这个 DIR 是找下一个，哎，直到没有为止。好，所以啊，特别需要删除的话，你会发现现在找到有没有？有，找到哪一个？找到丁班。那因为找到了，所以它这个地方哦，是不是不等于空的？哎，不等于空的表示，这句话意思是说，是不是有找到档案？ 是不是有找有？哎，他回来跟你讲，有的话呢就进到里面，怎样把那个档案有没有那个路径加上那个档案删掉，就前面用个 kill 的方法 kill 它，所以这个时候啊，你会发现丁班这边还在嘛哈。如果经过 kill， 你会发现丁班就不见了。OK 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其实不是说只能够删什么，删也是有档哦。以后哦，如果你要删那个电脑里面的什么档哦。 其实方法也都一样哦，所以其实 VBA 哈还是有危险性的哦。如果有人要写病毒的话，甚至他也可以删一些系统档啊。如果一删
把所有的 DLL 删除的话，那一台电脑就没办法开机了，好，所以也还是有危险性的哈。OK， 那这里的话，你会发现丁把丁班删除了，哎，换下一个，那这个 DIR 之后，他又抓到一下丙班啊，丙班是不是有找到？所以这个也有找到了，找到什么就 kill 它，所以把丙班给 kill 掉，kill 掉，你会发现丙班就又不见了，好，然后再下一个，所以下一个他又找什么？找乙班，好，乙班，然后再把乙班删掉，以此类推。 那么乙班又被删掉了，啊，等于就是全部哈、哦。那我这边上礼拜有提到有关这个，把它删除的动作啊，所以再来的话就是再把一样啊，所以再把这个 VBA 选给他，然后再跑一次。